让一米九老姐妹成为我的男朋友。给我电话。给你100块钱，当我男朋友，咱俩绝死。我堂堂一个女人身份，问。你永远是我的宝贝。谢谢亲爱的。强女士，贝特尔玛竭诚为您服务。亲爱的，请先着凉。冬天的地条围巾。脚好痛啊。咱俩换鞋穿。脚好痛啊。你俩这样容易得脚气。我手托住你的心跳，不论向前或后退。如果你很信任我。你可真宠女朋友。哎，哪有女朋友的？他一直是我的小朋友吗？哥们儿，你有点东西啊。哎呀，兄弟，女孩是要哄的。懂了吗？要学会制造惊喜，看好你哦。你咋都给他们了？少不了你的。你永远是我的宝贝，宝贝宝贝。哇，你好棒棒啊！我去买水哦。那边有帅哥，看你好久了。真的假的？哇，小可怜呐！我看啥上优微信了？哦，这哦，哈哈，我狠起来哈，连我自己都绿了。哎，不会只有我闺蜜有了，有一个现眼包闺蜜有多幸福？你信不信我是老三？那个男的居然当着跟你表白？怎么可能？那帮你拿一下吧，谢谢啊。哎，不行啊，一上来就跟我闺蜜表白。在我22岁时，这身体我更不行了，我不喜欢比我矮的男的。我这么多年看着你，你叫什么名儿？你叫什么？我叫小小。多么想谈恋爱。我真的只是去吃饭。别走，小心肝儿。不是，你别管，别管，小心肝儿。多么想谈恋爱。要不然，你们俩往边上靠靠。什么？你要送他妮维雅小气泡？你怎么知道现在夏天天热，他懒得卸妆，每天只爱用妮维雅小气泡洁面呢？一直洗面奶呢，解决洁面和日常卸妆两个问题，而且里边还有氨醇素呢，让肌肤锁水的同时呢，越洗越稳定。洗完后脸上不闷也不崩。你想给他买？正好现在618活动大，适合囤货。就你这觉悟，还给你有老婆啊？那你想跟我试试吗？你晚上还有别的案子？没有。不着急的话，去我家坐坐。啊？那不用了，还有门禁，晚上得回自己家。你不是走了吗？走，回家用妮维雅小气泡洁面，洗脸去了。我好像总无法活在当下，我会在休息日担忧周一的例会，在周一开会时想着快点下班。在下班吃宵夜时担心增长的体重，在减肥时又要思考流汗值不值得。我好像总有很多很多的焦虑，总在跟自己过不去，担心未来，纠结过去，却大大方方浪费现在，永远无法好好享受当下这一刻。我总在需要努力的时候想躺平，如果真的躺平也一定会不甘于止步这样的生活，我好像陷入了焦虑的循环。未来的事还没有发生，我就预设了坏的结果，就好像现在身处晴天，还是总担心会不会下雨。不过，下雨好像能让我睡个好觉，倒也没那么糟糕。再说了，即便下起雨，我也有伞和大头。那有什么好担心的呢？如果我只管享受当下的五彩晚霞，就不会被自己幻想的风雨扰了今天的晴空。一个人的约会背后需要多少人助力？见个男人你至于吗你？请问您这是在干什么？把家底儿都给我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像还差个好少。刚买的手机。啊，这么小的包能装啥？装一个粉饼，装个口红就行了呗。下面这个睡衣先我帮你穿上，晚上回来给你。为什么？可以约会，但不能过夜。终于，他带着众人努力的成果去开心约会了。你下手给他拍满本分。但作为闺蜜的我觉得还不够，怎样让他约会成功并开心一整天呢？当然是跟他一起去约会。
知道他在男生面前不好意思吃太多，买他爱的小吃给他垫肚子，他穿了高跟鞋，卖双拖鞋给他。约会怎么能不看电影？别这样，来来来，你咋在这儿？我来帮你 AA 来了。啊，人家请你吃饭，你请人肯定忍嘛。有来有回，幸亏吃饱了。嗯，先跟我哥说，哎呀，弟弟想不想？他也有比他小，不好意思叫姐姐。让你用四张才忽悠的计划变美，没错吧？正好家里朋友完了，我又囤了一瓶。还能是我瓶，这样提高肌肤抵御力。你看我现在脸都不干不红了啦，是你不少吧？六幺八还有活动呢，到时候再带你囤一波。这就给你的。 然后敷点奶茶。还有啊，那个电影院空调太足了，给你拿了件外套。好嘞，齐活了，去吧。还差最后一步，我当然不会听他，怎么能让女孩晚上一个人在外面？你咋来了？骑士当然要站着守护了。哎，度假有事没规矩，你坐不进去。这一说没个花子能坐不下去吗？真是。 出息了，出息了！我闺蜜能带我见我追了13年的偶像了。外面的人都进不来了，我闺蜜有抖音爸爸送的票，带我去见春春。到现场才发现，原来她也是别人喜欢的人。跟她出门太有面子了。 我总不能老做你，超会是吧？我说什么？你是不是我给你买的？我买西装换上了。好，陪他做完最后一项工作就能见到偶像了，变身西装大佬。有高攀不起那味儿了。<笑>你想不想体验一下？我不敢。那我这小裙子啥的，我穿一准备的。我在这儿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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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在
全世界有一件。好傻啊！我都想试，但是我时间来不及了，我领导催我回去加班呢。嗯，那你帮他试试吧，完了看看效果。还行啊，我又不结婚，我穿婚纱干啥？而且我一夏天稍微一动就爱出汗，弄婚纱不好。讨好型人格真的很难拒绝别人。哇，可爱多淘气兔，粉粉嫩嫩的，我一直想买。啊，可爱多新出的白桃玫瑰味冰淇淋，可好吃了，快尝尝。嗯，白桃味好香哎，而且还有白桃真实果肉。还能吃到浓郁巧克力呢，从第一口好吃到最后一口，舒服了吧？嗯。手心的蔷薇，自首而不自觉。好看的不是婚纱，是你不为任何人，只为自己穿上婚纱的样子。跟婚纱吓人咱不起。啊、嗯，哎，你好，你帮我拍个照吧。拍照，再来。你先去，我打扫一下。啊，拍婚纱照，你老公不陪你吗？哦，我闺蜜，我一个人拍吧。婚纱照一个人拍多没意思啊！我俩一起拍，闺蜜照。闺蜜，我拿这个行了。拍照你还闹事干嘛？想见你，只想见你。快点走！不管爱情是否缺席，闺蜜都会替你垫底。